那琉球离岛可能他们的一个资源也不足啦，所以我们也把外师让他们到整个琉球地区的4所国小去做这样一个课程的一个教学。那另外一个第7个是蓝海原则，是透过音乐这个音乐是一种语言它不分国界，所以很多交流都会用音乐。除了语言之外，第2个就是用音乐的方式所以我们这几年来也透过这个合唱跟我们的管乐团也带领他们到不同的国家去参加这样的一个交流跟国际比赛。好，那又回到刚才我们在这个国际教育里面这个方案的一个撰写里面所以这边这个主题跟阶段还有确认主题相关的一个概念，我快就把这个带过去。所以在你的表格里面，实际上有第1个就是 SWOT 的一个撰写。那每个学校可能针对你学校的这个优劣势，你第1个可能要件就是要把这一个先把它填写好。那第2就是你的这个现况的一个分析那可能是以哪几个向度，全球责任感、国家认同、全球竞合力或者是国际素养，那你开始要做分析所以这个要写 SIP， 可能有一些前置的一个预备工作，你可能都要先想好，接下来才组你的这个团队，看看你要去做哪些面向的一个工作。那未来推动的重点是哪些？在这几个面向，你预计怎么去操作？实际上，这都对你整个案子里面是最重要的一环。那比如说在这个课程跟教学发展里面，那你的这个指标项目还有成效评估指标，那你用什么方式来撰写？那实际上有一些东西是自式的，那有些东西就是学校要去做发展的。那择定目标之后，那接下来就是分年度达成的国际教育目标。那或许有一些就是问卷的一个统计，还有就是排入得分比较低的项目，你可能就是排入前2年的一个计划内容。那其余的安排于后2年。所以以我们学校而言就是我们从101年开始，那有设定了几个所以在这几个模式里面不管是学校本位课程，或是教师专业社群，或是发展 PBL， 还有一个这样一个节庆文化还有课程的一个成果。本位课程里面，我们是把音乐做结合把学科活动还有课程共同组织起来，它是一个跨领域、跨学科还有跨国界的一个课程中心那另外就是推动国际教育的一个专业社群，利用这个课程的实施跟推动，定期跟不定期讨论相关时事或许有一个国际上发生的重大时事，就可以把它做这样的一个融入。那另外第3个就是 PBL 一个专案计划，那运用这个 ICT 的一个技术融入教学合作室。那这几年我们也尝试把这个智慧型的一个教室，把它带入校园里面，那也开始做这个云端跟线上的一个学习。那这个就是节庆文化跟课程的一个成果发表。那这是早上我们要特别跟大家强调，就是中小学这个议题跟国际教育融入里面第1个融入正式课程，还是它是跨领域或学科的一个模式。那这里面第1个就是你那17项指标，还有接下来有很多就是你必须参佐在里面的这个可能你研发的教案、自编的教材、学习单办理的这个参与的人数，还有办理的班级、你的总时数这些可能都会细项里面都需要你去填写。那这边就是提到说，或许你有几个你预计去做的这个是有点重点，就是目前我们国家认同有预计本年度有几个，如果上一学年没有的话，就是0。那有国际素养有几个，全球竞合力有几个，那总共有几个，就是在这个预计里检核的一个内容
这些表格我想大家手上都有。那这个呼应教师自我导向的学习啊，我们也都是一个自主性的一个规划成长活动啊，所以在我们那时候实施的这个课程里面，我们也把这个立足南荣啊，作为我们学生的一个这样的一个期许啊，就是培养未来世界又是全球公民。那作为这样一个教育愿景，那以学生为主体，那实施的策略里面就以这几个，包括你发现、解决问题，还有你的技术，还有 IT 的技巧，那 ICT 的一个6大面向，那重点发展输出，希望就是第一个带得走的能力，第二个可以服务社区，第三个国际交流。所以我们就把输入跟输出作为这两个以立足南荣跟放眼世界作为我们的一个这个主要的一个目标。那所以在这个课程计划跟 PBL 一个专案的一个学习里面，可能可以有短、中、长期的这样的一个规划所以在专业技能里面，我们就包括班级的管理课程，还有发展数位教材，还有带领 PBL 合作学习、国际教材的开发，还有专业社群的发展。所以说这些目前我们所实施的这个课程计划跟实施的方式所以以开发跟将开发的课程一起有这一些从96年其实就已经开始做这些跟相关于国际教育的议题，所以包括全球暖化这个碳足迹甚至把友善校园的一个元素也把它纳入在相关跟国际教育课程里面来那接下来还有品格教育那这边 ICT 里面就有这些模式所以这个都是大家可以参考的那另外就是在建制国际教育交流的一个平台，那跟我们这几年来在推的智慧型教室所以这是我们在平台里面有一个数位学习平台，就是我们目前在走的。那另外就是在右边的一个 PBL 一个国际教育交流，就是我们有一些参加这个 IM 的一个专案的一个竞赛这样一个计划的一个建制。那另外在学生能力的一个提升里面，也就有这些教材的一个线上，所以我们也跟这个澎湖湾的一个学习中心，那也共同开发这个单次的一个检测，让学生有不管在家里或是放假的时候，他可以透过这个网络来做后续的一个学习所以也把这个英语歌谣国际交流跟音乐旅行做一个融合，那希望可以增加国际视野。给我们学生期许是希望他是一个未来的世界优质公民那最后这个原则跟改进的方法里面所以我们觉得说，再怎么去做一个核心这个品格教育，还是不能够去偏废所以当课程的愿景是全校必须共同达成的时候所以所发展的课程是全校总动员那但是你必须如何善用领域的一个统整跟融入，所以你可能有些东西都必须透过可能有一些共识之后各个领域如何来做配合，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因素。我以这个来作为最后一个结语。这个全球化它不是一个选择，是现在开始跑就走不了或许在偏乡的地区有很多这个文化不足的因素在希望说这个政府可以多给这些关爱的眼神到偏乡里面来。我的分享到这边结束了看看大家有没有什么意见感谢大家。好，谢谢。不知道说与会的各位伙伴对于张校长刚才的一个点评语，有没有一些想法？好，用这个时候的话提出一些问题来请教张校长。有没有？应该蛮多的。我刚才听了好多玄机事实上他没有透露出来他点到里面有一些技法上，有一些实施的那运作的一个美感，到底是怎么做的？来，有没有？各位伙伴有没有？来，请。
实际上有很多在实施上有困难点。那这个国中端最难的是学科的取舍跟，有些人说这个可能艺能科老师比较闲啊，其实没有啦，所以我那时候是想说有哪些让学生在学习里面，可以让他有，第一个可以达到效果，那第二个让老师在这个负担上面会有一些比较少分摊一点，所以其实以音乐来作为这样的一个出发点，其实我们那时候就觉得说，它是一个最合适的一个方式啊，因为这个语言可以透过音乐，我们可以把语言的因素可以降低到比较少。因为以我的概念的话，感觉南海其实是一种合作，一种创新啊。那这个地方的话，用全球化的观点，用国际化的观点，刚好跟艺能科老师做结合的时候，也就是合作和创新，是不是这样解释？这样 OK 吗？还有没有其他的伙伴？我非常难得啊，非常难得。其实他有些实施的点，到底怎么实施的？啊，其实还有怎么样？来，请这个来。校长好，我这边是福利国兰实验高中。那因为看到校长学课都知道，你都觉得很敬佩校长。那这边的话，想请教一个问题，就是里面有提到一个就是阅读。那我们学校一直用不下的这边，我自己比较浅薄，会想请教一下校长说，那个有关于阅读这部分啊，有关于国际的书，又适合国中部来阅读，那又适合全班到全校。那想说借由校长这边的力量，让我们知道说更多的有关于阅读书的部分。谢谢。我们在阅读实际上有2个区块，也有所谓在线上，那线上可能就是透过我们在英语书里面有很多这样小品的文章，那这些小品的文章实际上它是有外师有录影音在上面，它可以边听它的发音边看这个文章。那第二个就是实体的这个藏书，那有些就是比较我们都以那个由英文老师他们推荐比较可能内容单字量比较让同学可以接受的这些小篇的这些是故事丛书为主所以有很多都是英文的这个套书，我们有自己的这样的一个计划性的购买。那这些书里面其实还搭配就是我们有些书就请英文老师针对这个书再写一张学习单出来，只是当他读完之后还可以有点回馈。不过英文科要写学习单，实际上就是给英文老师额外多很多的工作在这上面。不过可能就是一个老师如果负责一本，那一学期出一次，10几个英文老师累积2、3年，就20-30个的量，可以让学生这样来做学习。那第二就是我们还有个就是阅读护照的一个推广。如果学生们自己读书读了这本书之后，他可以做认证。那我们还有一个就是我们在学校英语村里面有5到8个外师，那去年开始他们有协助，就是有一些单字或是简短的这个片语就请外师帮他做认证，然后念给外师听。那既有这些累积下来的一个能量，让他们在这个英文的一个不管是单字或是文章的阅读可以更精进。没有还剩下3分钟而已把握时间，最后一个问题，3分钟，没有。我这边有一个问题，就是说像这个国际村的话国际村应该是在这边的话非常重要，就是我们怎么样去帮国际村设计所有的课程，因为我们现在讲这个 section 是课程。我们帮这个国际生设计这个课程，这个部分的话有对外对内不同吗？这个我们在在学校，我们当初是把一个原先的图书馆整个图书馆把它打通了，所以它是一个情境式的空间。那有了硬体设备之后，接下来就是把我们的这个外师跟学校英文老师他们共同设计，针对不同的情境。那这个情境里面，它需要哪些的英语绘画的量，这些量有哪些单字？可能那时候由外师先提出来，
那学校英文老师针对这边的单字量是不是合适我们现在的这个程度水准，再来做这个课程的一个设计啊。所以我们每一年实际上他们有发展不同的一个主题课程，那这些课程实际上我们都在延伸中啊。所以在我们台的艺村，我谈到有几个，有机场，有银行柜台。那其实上他们也发展了其他的课程，比如说他们还有烹饪的课程。那烹饪课程呢，就实际带到烹饪教室里面，可能就利用1节课或2节课，他们做一个饼干或是披萨。那这些里面也有它的一个单字的量，不过就是可能是要选择这个单字的量是不是在符合国中或国小的这个单字的量里面，所以有一个检核的机制，就是校内英文老师针对这个外事如果设计完之后，让里面的呈现的这些，包括它的单字跟它的里面的这些文章的内容是不合适的，我们还有做这样的机制在。基本上就是校内校外，校内还有就是英文或外事来相互的去讨论出来。好，那我不知道说各位伙伴还有没有任何的问题？那没有的话，我们就这个session就先到这个地方。现在时间的话是1点20分哈。那等一下呢，再过10分钟之后呢，我们会请张校长来帮我们来 organize， 再主持我们的使用工作坊。继续吗？不好意思。那接着下来就是由这个张校长来帮我们主持的工作坊。